首先第一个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三个我觉得在创富的潜在飞轮，就是从心态思维上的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当然你要从哪里开始看我觉得都 OK 啦。那我觉得对我来讲第一个最重要就是 走出思考舒适圈这部分，因为在这本书当中我相信有很多跟大家平常主流所看到一些观念是有点不太一样的，那甚至说有些观念可能是也许是很多人是第一次才看到。那再来是以终为始，是我觉得说比如说为了赚钱啊，我们就觉得赚钱很重要，但是赚钱到底为了什么，还有它背后长期的目标我们到底可以为自己怎么样去做制定，这也我也是觉得我们今天想特别去聊的地方。那再来是从生活持续实践的部分，在唱歌书里面其实有提到蛮多日常我们可以做的方法跟大家稍微聊一下。那第一个特别想跟大家说的是在百分之百法则跟穷人心态这件事上面，百分之百法则呢其实就是说百分之百决心对未来想成为自己坚信不疑，立定我要去考一个什么样的考试，那在这一年内有可能我都什么事不会做，我就专心念书为了那件考试做准备。那但是这一百派法则如果用在我们生活上的话，其实也会影响到我们许多的价值观的部分。其实赚钱大部分的人可能很多人他们是属于那种比如说我想要但是你要叫我去做一些努力我可能就啊就算了，或是另外一种极端我可能是不择手段我都想要就是要去赚到这些钱，但是可能会做一些犯法事情之类的。但在这中间其实有些觉得更重要的东西跟或者说更中庸的方法，那我觉得这是可以做探讨。有一些问题想刚好可以请教唱歌这边来回答。第一个部分来讲会想要问说，很多人他都会觉得说啊赚钱，可是赚钱好像是一种罪恶，那我们该如何一步步破除穷人心态，那一方面又可以在这样的状态下面把自己的心立定志向然后下定决心呢？OK，好，很好的问题啊，就是我觉得这个就是说你的穷人心态到底是从哪里来的，是从你的父母来的吗，还是从你的身边的朋友来的？好，所以你要先找出那个穷人心态的这个源头在哪里，那你就是远离那个源头啊。所以因为学校没有教这个东西，老师也不会教这个东西，就是老师不会教我们怎么变有钱啊，老师可能只会教我们要好好念书啊，好好念书也不等于有钱嘛。好，所以我觉得找到那个源头，远离这个源头，然后去接近那些富人心态的源头。好，那怎么去接近他？如果你是出身穷人的话，你基本上身边也不会有有钱人嘛，那你就是看书啊，你就是看那些致富书、理财书啊，然后有钱人的自传啊，好，然后有钱人小时候他们都会怎么想的，所以就尽可能去利用书去接近，包括这一本《一人创富》。好，这所以第一个找到对的资讯源头，找到对的就是你想成为什么样的人，你就去接近那样的人。好，那自然而然，看他的书或者去他的讲座哈，或看他的部落格等等，好，所以自然而然你慢慢的心态就会改变，顺其自然呢，你其实就会找到一个方向，因为这个方向可能就是你想要脱离现在的困境哈。假设你现在很穷的话，那你就要去脱离他，可能就是要去更努力一点，然后去请教，去认识更多的人，然后去请教一些过来人。好，那这些过来人如果他都很成功的话，我相信过来人或是成功人士大部分应该都是很 nice 的人啊，所以只要你虚心请教他们，然后他们应该是会提携后辈的啊，所以我觉得一步步的改变自己啊。那当然你刚才有说 100% 法则嘛， 98% 法则，虽然只有 2% 的差异，但是其实 2% 就是给自己有借口可以偷懒啊，可以不要努力，因为反正我永远都有 2% 可以用啊。那这个部分我在书中有比较详细的解释，就是当你在做这件事情有 100% 的决心的时候，例如说你要减肥，然后有人给你一个蛋糕吃啊，不管什么理由你就不吃就对了啊，不管什么理由啊，除非他拿枪指着你的头，但是除了这个除此以外你就是不吃就是不吃啊。所以如果我们有这样的决心去做一件事情，或者有这样的决心要脱离穷人心态，或者是成功，我觉得 100% 的决心是很重要。所以昌哥刚刚提到的是说，就是其实就是从生活的实践开始找对的资讯来源，好好的去输入，去慢慢改变自己。你其实要有这种觉察的心态，就是说你是不是爸妈一直灌输你穷人心态从小就开始，因为这个东西其实如果你自己没有意识到的话，其实你也不知道啊。所以你可能，因为我觉得原生家庭真的是很蛮重要的一件事情，如果原生家庭从小就告诉你说我们家就是买不起啊，那你其实真的就是很难摆脱这种心态。先好好坐下来想想看，由第三方的这个视野来看你自己啊。所以我觉得有时候是，或者是你多跟人家聊天啊，就是请人家说，哎，
那你觉得我还有什么地方可以改进的啊？或者你觉得我还有什么地方可以去赚钱？真的就是多聊天，多认识朋友，然后由别人把你拉出这个困境，这样子。了解，感谢唱歌的回答。那我们来第二题。您是如何发现自己真正重视的财富？因为其实唱歌在书里面有提到跟，就是对财富的定义，其实跟我们一般人所定义的是，稍微有一点点不太一样。所以在探索自我、自我实现，这也算是刚刚上一题的延伸啦。那有什么可以建议的吗？我觉得财富对我来说只有一个，就是自由，就是自由意志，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对啊，你不想做什么就不想做什么。好，那就算你没有钱，但是你如果你活得很自由的话，我觉得你也算很有财富啊，对不对？那你去看相反的，就是一个很有钱的人，但是他没有自由，那你觉得他真的有财富吗？他根本没有时间花，或者是他根本没有命去花啊。所以我觉得财富不是只是你钱包里面的财富，财富是一个全面性的，就是那当然是我觉得就是心灵上的财富，就是自由，所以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你不觉得这个很奢侈吗？很任性吗？那不是说有钱就是任性吗？啊，这才是真正的任性，这才是真正的有钱啊，对不对？有钱有时间，好，所以我觉得财富不要那么狭义，就是说我只是银行数字多或什么。我觉得你每天活的是不是你想要的样子，好，是不是在做你想做的事情，这个才是真正的财富啊。所以《一人创富》的书的目的就是这个原因，就是我希望每个人去重视那个过程，而不是那个结果。因为如果你一直在专注于那个结果，结果在通往结果的路上你还非常的痛苦，那这叫有钱吗？这叫财富吗？这个只是穷的只剩下钱嘛，对不对？好，所以我觉得当然啦，你要看不同阶段啦。如果你真的很穷，你连饭都没得吃，那你当然是要先去赚钱嘛。但是你赚到一定的程度的时候，你其实就要开始去想一些其他的，就是生活其他的面向，对啊。那探索自我、自我实现、找到人生方向哦。我觉得这样，我给大家的建议就是你去创业，一定要尝试创业。好，人一生一定要尝试创业，而且创业因为创业也是需要练习的，所以你可能不会第一次就成功。如果你真的想要创业成功，你是要大量练习的。我是大概失败了两三次，我才有今天啊。好，所以那为什么创业跟探索自我、自我实现跟找到人生方向就是很有关联呢？因为创业是就是你知道你告诉自己要做什么，然后无中生有，从零开始创造出一些东西出来啊，创造出你自己想要的工作，创造出你自己想要的生活，找到你想要跟随的人等等，就是你才会知道说自己的能力在哪里，然后自己到底来为什么来到这个世界，我来到这个世界上我到底是要帮这个世界带来什么东西，带来什么东西，这个东西就是在创造啊。所以我觉得我的建议就是去创业啊，你不要怕失败，因为我就跟你说嘛，你可能会失败，但是你失败以后，你的下次创业就会成功几率就提高了啊。所以其实就失败只是通往成功的必经之路啊。对啊。